嗨，大家好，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如何去清洁你的机械式键盘，还有如何去更换键轴以及键帽，还有哪些需要特别注意的地方。我们要清洁的就是这个使用了3年的 Keychron K8 机械式键盘。首先，我们使用购买键盘时所附的拔键器，由下往上施力来拔出键帽。键轴与键帽的结合就像是乐高积木般的构造，所以只要直上直下的来施力呢，就不用担心把键帽给弄坏掉。移除完所有的键帽之后，就可以看到在经年累月的使用下来，隐藏在键帽下的污垢，除了有日常生活中的灰尘与棉絮，还有食物的残渣、宠物的毛发，甚至还有昆虫的尸体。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把这些排咪从键盘上一一的把它清除吧。为了避免更细小的脏污渗透进键盘的内部，所以我使用的是一台吸力刚刚好，不会太强也不会太弱的吸尘器来搭配刷具，在刷除脏污的同时呢，也能把这些脏污给一并吸除。当然也可以使用高压空气清洁罐来除尘，不过要特别注意，不要让这些细小的脏污呢，再透过键盘的缝隙呢，渗透进键盘的内部。接着我们使用棉棒搭配酒精对键盘的内部做一个加强的清洁。如果有毛发、棉絮是卡在键轴的缝隙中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用夹子来把它清除掉。透过以上几个简单的步骤，就可以有效的帮键盘做到清洁。清洁前的键轴看起来呢，很像是一个经历了风灾的社区。清洁完后呢，就恢复了原本的清爽的状态。再来，在点击某些的按键的时候，我会希望手指呢会有一些比较明显的回馈感，于是呢我就做了这样子的安排，来做一个轴体的更换。拔除的方式呢也非常简单，这个夹子呢只要夹住上下的卡榫，然后轻轻的往上一拔，就可以把轴体给拔除下来。接着我们把要安装的轴体对准孔洞之后呢，就直接用垂直的方式施力，就可以把键轴给安装上去。透过这样的调整，可以让你的手指在敲打键盘时获得一个及时明确的回馈感受。直接呢，透过手指头就可以知道你是否有敲击到正确的键位。因为 K8 键盘在出厂的时候是没有注音符号的按键，所以我就趁这个年终大扫除的机会，把注音符号的键帽呢也一并的更换上去。那当初在购买的时候，我还想说，没有注音的符号的按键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。那么在使用3年下来，我觉得在打文案的时候，特别是半夜的时候，常常会找不到一些想要打的一些注音符号，所以我还是决定趁这个机会呢，把注音符号的键帽给一并换上去。那么安装键帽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只要确认好了位置之后，以垂直按压的方式就可以把键帽给安装上去。清洁机械式键盘的过程，就像是在玩拼图或者是组装模型般的有趣。在擦拭键盘、清理灰尘的过程，则像是在呵护一件自己心爱的收藏品，格外的疗愈。等到全部都清理完毕呢，不仅整个就像新的一样，还能够带来满满的舒压感。帮键盘做完清洁，再换上新的键帽之后，它感觉起来呢，就像是新的键盘一样。相信呢，机械式键盘会是一个值得你投资的一个选择。当初对 Keychron K8 的一见钟情，在3年过后，是否依然是我使用过最满意的一支键盘？在我遇见了它之后，现在有一点那么不是很确定。